小兰带我去日落公园转一圈，这个公园是在拉斯维加斯机场附近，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城市公园。公园中间有一个非常大的池塘，我们喜欢围着池塘边散步，看着漫天的飞鸟，看着一群群可爱的鸭子在水里嬉戏玩耍，然后听着孩子们的欢声笑语，感觉生活中充满了乐趣。还有很大的运动场地，儿童游乐场。人们会在湖边钓鱼，还有凉亭野餐区。Feeling